Hello， 大家晚安，我是民视 AI 主播敏熙。加拿大国际金融顾问公司阿尔顿资本最近公布了全球最好用护照指数的年度排名，今年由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连4年夺下冠军，韩国、日本分居第5和第6名，台湾则位居第34，胜过第53名的中国。接下来来看今天的国际气象相关消息。冬季风暴携带冰雪和强风席卷美国中西部地区，明尼苏达州双城地带交通大乱，北达科塔州则是关闭洲际公路。好消息是耶诞节期间不会再下雪，气温也将回升到0度以上。现在来看国际主要城市的温度：东京、大阪、首尔最低-5度，最高15度；新加坡、雅加达、河内最低14度，最高33度；吉隆坡、马尼拉、新德里最低7度，最高33度；纽约、洛杉矶、芝加哥最低-7度，最高18度；伦敦、巴黎、莫斯科最低-4度，最高10度。其他最新国内外消息，请大家持续锁定民视新闻。